和号我来看吧。周医生，其实今天下午的病人没有很多，而且林是妇产科的，所以后队不是也在看内科吗？我正好现在也没事，所以帮他看看吧，让他休息休息。好。看看我们月姐，这叫什么？人性的光辉在她身上体现的淋漓尽致。现在月姐在我心里，除了佩服，那就只剩佩服了。你帮我的吧？不是，周医生，让我给你排今天下午的班了。谢谢。今天下午不是李院长的班吗？李院长又请假了。啊？这丹哥一天天都忙什么呢呀？白天请假，晚上也不消停。我不是住他隔壁吗？天天晚上屋里有动静，整得我也睡不好。哎，对了，月姐，都说他要走了，你没跟他聊聊，挽留挽留啊？那个达巴在等我，回头聊。嘿，月姐干嘛去了？老白商城啊，你们的快递到了。快递？你怎么不早点跟我说啊？快看一下，月姐，我的前女友给我送的快递啊！老乔，哎，那个博士他常来村子里吗？经常来了。我跟你讲，我听别人讲哈，那个博士没事就在虎进村子都转遍了。因为我们临水村可能挨着研究所近吧，他总来。一个外国人，谁陪他来啊？小徐呀，就是乔先生那个贴身助理啊。哦，这个人我跟你说厉害了，表面上不吭不响，其实心狠手辣哈。有一次，一个小流氓得罪了乔先生，他什么话都没有说，带着一帮人去人家家拆人家门，砸人家具，满屋子泼的红油漆，吓得那个小流氓再也没敢回来过啊。他这样的人，哦，那个阿山、阿林他们家那博士也去过吗？他肯定去过啊。他带着贴身助理说去他们家的香蕉地租香蕉地，要种什么草药。对，要租个地，这博士亲自出马，奇怪吗？叫你去研究所研究要奇怪吗？我可以去研究机车啊。对。哎，先走了啊。喂，都是嘎吉浪啊，吃口饭了。对，我有事呢。哦，这个一天忙的。哇，这么多人啊！把单子给我吧，我去拿。啊，那我帮你吗？没事没事。真是太好了，终于可以拿到东西了。还有我的，还有我的，都是地震来的。邦哥，小白，来，单子给我。来。闪开！来来，哎，先给我拿。等一下。哎，没明白我意思吗？先给我拿呀！没事没事，小白，先给徐先生拿。徐先生，哎，周医生哎。徐先生，啊，取快递啊。啊，取快递。我先走了哈。哎，轻一点啊！哦，不好意思，走开。拜拜，周医生啊。不好意思，让一下。辛苦了，排这么长队。没事，来对个单子。好，你点，还有啊？还多吗？马上了。谢谢哈。哎，大邦，啊？这个包裹好像不是我们的吧？不可能啊！这上面写的徐侃呐。哦，徐先生的。哎呀，拿错了。那怎么办？现在给他们送过去。送去吧。好，走。
哎，周医生，你们这徐先生，不好意思啊，刚才我们那个包裹拿错了，给你送过来了。对，不好意思，谢谢，我自己来，是我吗？哎，你听我人话呀，快来！干嘛？哎，徐先生，我不是专程给你送过来的，你不谢谢就算了。没事没事，周医生，是我把箱子弄破了。要不这样，我车上有胶带，我可以把包裹补好，或者你让我赔也行。赔得起吗？哎，小徐，我看这箱子也没坏，就先回去吧。大妈应该不是故意的，啊，大妈，下次小心一点。好。对了，那个中秋节院里是不是有聚会啊？Sir. Hey, Shashi, go ahead and take the package inside. 有些事想跟你聊一下。哎，那你们先回去吧。天强，you got a minute? 哎呀，4个月才来一次的包裹呀，太珍贵了，满满的家乡的味道。这儿的邮政系统啊本来就脆弱，再加上什么地震呐、防疫呀，能寄了就不错了。哟，这么大，哎，大功率 WiFi 啊，待会儿试试，看能不能用啊。敬好！哎，咱们货队可一直心系大家，哎，就我这土炮 WiFi 啊，要退役了。来，安静！我宣布，开拆！枸杞、六安瓜片，哎呦，哇，绿茶配枸杞，咱们货队会养生啊。有货吗？哇，火锅底料啊！嘿，这还有茶树菇，哎呦，虫草花、腐竹，呵，从今天开始啊，煲汤、鸳鸯锅都不是问题了啊！好久没吃火锅了。什么呀这是？哎，这，哇，好可爱的样子！这我之前在网上看的，小糖猫看了肯定会喜欢。这个游泳圈，我看看，这5颜6色的可真漂亮。小糖包啊，现在对颜色是最敏感的。哎，这小玩具还可以浮水的吧？对呀，晚上洗澡的时候可以拿去给他玩。这个丝巾这么漂亮，谁那么有心啊？给你寄的？那肯定是我妈呀！这儿行千里母担忧，戴上看看。哎，好看，漂亮啊，是不是啊？还行吧。我妈寄的都漂亮。哟，嘿，哟。不是，这怎么还有毛线袜呀？这个啊，这还不少呢，你看看。哇，这么多！哎呦，这还有秋裤呢。老吴啊，这罗淑华谁？我之前那个未婚妻。哟，未婚妻，你未婚妻对你挺好的呀。嗨，这个我以前不是老跑那个远洋货轮嘛，是吧？然后那个把人给耽误了。哎，人家现在可结婚了啊，还有一儿子，特别幸福，我也替他高兴。我是真心替他高兴。咱这不是做不了夫妻，咱就做朋友嘛，是吧？做这相声自己知道吧，是吧？有一种冷叫前妻觉得前未婚妻冷。求你们！看着我儿子给我寄的礼物，懂事儿吧？这什么情况？这是。我们俩还是卡片呢啊！亲爱的妈妈，我和心仪衷心祝您中秋节快乐，身体健康。儿子，这发展也太迅速了。哎，廖医生，您这都什么呀？都是说，哇，我妹姐的。来，你看看，瞧瞧，到底是咱们的业务尖子啊，全是书。廖医生，比心，比了，向廖大夫学习。什么味道？是不是什么寄来的食物
坏了呀？啊，臭。我这还有臭豆腐，都露出来了。南京人臭豆腐。臭豆腐。看你这都什么呀？啊，你看这求复合礼物。求复？不是这几个意思？这是？我要员外的时候啊，哭着闹着要跟我分手，然后现在就后悔了，说嫁人就应该嫁我这样的超级英雄。老吴啊，都送你了。哎，别，这不行，真不行。不是，我说的是这复合礼物。我也没说兔兔啊。这两块好了。哎，大家看看啊，有没有李院长的东西啊？李医生，你好。哎，小徐，Thomas 呢？啊，乔先生呢，正在接一个很重要的电话，他让我先跟你聊一下。没关系，我等他吧。没有关系，你有什么问题呢？直接问我就好了。不，我觉得一些新药中心的事情，我再问他吧。那，李医生，我有一个问题呢，想问你一下。听说呢，你是一个天才，你甘心一辈子当一个普通的医生吗？要知道，天分被浪费是很可惜的。谢谢你关心。我知道，你和乔先生呢是兄弟，乔先生呢是我的恩人。好的话，乔先生来讲；不好的话，我来讲。当然啊，这些并不重要。重要的是，你要下定决心。下定了决心，你才能抛弃那些不重要的东西。比如周医生啊。你想说什么？周医生呢是一个很好奇的女人，可惜，好奇的女人很招人讨厌。周医生和我们要做的事情没有任何关系。你紧张了哈，你越是紧张呢，他的下场就越悲惨。贾汉克的事件，你没有忘记吧？那个人是你们找的。所以到现在都不明白，为什么他需要有人去友好医院搞事情的时候，正巧有人给他介绍一个海盗阻挡我们的人，我们向来不手软。告诉你，乔先生，我已经离开友好医院，周医生也不会影响我们要做的任何事情。那太好了，医生，你一定要记住今天你讲的话。我现在呢，向乔先生汇报一下哈。对不起哈，差点忘记了。乔先生呢，今天晚上有一个很重要的事情，刚刚已经离开了。李医生，早点休息哈。咱们有缘聚在一起，那就是一家人啊。这样，中秋聚餐的时候啊，咱们每个人送他一件礼物，你们看怎么样？好啊，好，就这么定了。卖灯笼哎，好好看的灯笼，先生看一下，好漂亮的灯笼，要不要买一个？阿公啊，卖灯笼哎，好好看的灯笼，小姐要买一个吗？好好看的，来看看一下，多少钱？这个2块，那我要一个。好，给我一个粉色好了。好的。OK， 好，谢谢，慢走。卖灯笼哎，好好看的灯笼，过来看看。
胡阿姨她走了，我已经家破人亡了。Fanny， 上次葛医生的事情，拜托你帮我，结果你转头就去告诉了警察。现在人家完蛋，我妈咪也去世了，我以后还能依靠谁 ？Fanny， 你是上过大学的，现在还在做律师，你可以自己养活你自己啊，何必要靠别人呢？我一个女儿，谁会真的相信我？我一年能接几个案子？这次葛医生的案子，如果不是因为安娜，我能接得到吗？读过大学，你不也读过大学吗？现在不也回家了吗？你不开心做医生就可以回家，我呢？我家都没了，我能回去哪里呀 ？Sorry， 可是我觉得我没有做错。好听的话谁不会说？你都没有吃过苦，你怎么会理解别人的生活艰难呢？怪我命不好，怎么会生在这么一个鬼地方？ Fanny， 如果有什么需要帮忙的，干什么？这是我妈咪的遗像，你这个红色的东西碰上去，它会热土不安的。这个包起来，慢走哈。好。灯笼，看一下灯笼哈。有 OK。 廖医生，你没事吧？来，怎么样 ？I'm okay。来 ，Thank you。Thank you。可能会有点疼，你忍着点。啊，很疼吗？有一点。你怎么会在这里啊？今天正好我轮休，不是快过节了吗？也想上街过来买东西，没想到在这儿碰到了你了。 头发有点乱。是吗？可以了。你这脚现在根本就没办法走路啊！你是怎么来的？哦，小徐送我来的，不过他有事先走了，我等一下让他来接我。你是怎么来的？哦，我是借达邦的车来的。啊，我在这里等小徐，可能要等2个多小时呢。2个小时？这么久啊？对啊。那要不……好呀，你送我，走吧。好啊。来，我来拿。来，慢点。哎，小心啊。哎，慢点，慢点，慢点。好，来。哇，
你一个人住这么大的房子啊？哎，小心点。你就帮我扶到沙发那边就好。哦，慢点。我之前一直住在哥哥那里，我是这2天才搬回来住的。哦。哎，这儿吗？对。哎，小心。哎，慢点，慢点，慢点，慢。哎。没事吧？没事。哎，你的脚还需要冰敷，这已经不凉了。你家有冰块吗？我去拿。哦，厨房里有，在那里，冰箱里也有。哦，你等一下。嗯。忍着点。你这脚啊，现在需要冷敷，等过了24小时以后就需要热敷了，记住了。别忘了，我自己也是医生，好不好？我自己来吧。哎，对了，刚才那个女的是谁啊？怎么还那么推你啊？她呀，她是 Fanny， 是安伯夫哥哥的私生女，也是文书的代理律师啊。她还是上次在医院里生孩子那个安娜的堂妹妹。啊，关系这么复杂？扎岛本来就不大，圈子界限又分得很清楚，所以圈子这么大，来来回回也就这些人啊。女人呢，在扎岛也没有什么地位，所以她们只能依靠家里或者是丈夫生存。Fanny 这个人虽然很讨厌，但是也很可怜。一个私生女在扎岛，无论她怎么努力，都不会有出头之日的。那她应该很嫉妒你吧？毕竟你现在的身份是截然不同的。我们2个从小就互相看不惯。前段时间文书出事，安娜为了保住 Roy， 所以请他来做文书的代理律师。他还让我打听医院里面的消息，告诉他。我当时就报了警，所以他现在已经恨死我了。但是想想，我也没有必要再跟他追究什么，因为他已经很可怜了。那他既然能当律师，受过高等教育，为什么不离开这儿？他很孝顺啊。他妈妈之前在的时候，他舍不得离开。现在应该会有别的打算了。这就是我的家乡，可爱、可怜又可恨。别这么说，我觉得幸福是要靠自己努力争取的。就像你啊，这么努力的人，一定会越来越好的。赵尔导也一样。你看我在这儿待了不到几个月的时间，就觉得这儿有很明显的变化。那你愿意留下来吗？
时间不早了。哎，没事吧？对不起啊，要不要紧？没关系，没关系。不好意思啊。你现在可是我的主治医生了，你明天也要来？啊？不情愿啊？哦，没有。那你后天也要来，在我脚好之前，每天都要来，就当是给廖医生加个班了。好啊。干嘛？很为难你吗？哦，不是，我是在想，我要是每天来的话，我今天是借达邦的车来的，可我也不能天天借人家的车，这多不好意思啊！我要不要借一个小摩托，这样离医院也近，也能每天都来看你？确实够傻。心路，我跟心里一个人就不回家喽。你怎么也不回家呀？在这里过节，开心呐！回去啊，就像做帮佣，什么事情都是我来做。婆婆天天问我什么时候要孩子，什么时候要孩子，烦死了。哦，心路，你现在是越来越不乖了。我现在呀，也是有正经工作的人了，是那个职业女性，我自己可以养活自己，干嘛还要看别人的脸色嘞？是啊。大宝，你买鸡怎么也不让鸡铺老板杀好再拿回来？就是。不是买的鸡，是我们自己家里在山上养的土鸡啦，比外面买的鸡要好得多嘞。他们行不行哎？哎，怎么样啊，你们？哎，你去哪儿了？我，里面在干嘛呢？你不管里头在干嘛？你去哪儿了？有点事。哎，上来干嘛呀？达邦刚才拿了一只鸡回来。不是，要杀活鸡啊？怎么又杀活的？这搞不定了，几个大活人连鸡也没抓着。你看我这手，喂，来了，老白来了，过节好喽！啊，几位医生，过节好，过节好，过节好。这是我的礼物。谢谢。谢谢谢谢。喂，里面好乱，在干什么？哎呀，在抓鸡呢，要杀鸡。抓鸡？哎，你会不会杀鸡啊？我在行啊，杀鸡。那太好了，快快帮我杀！那边。Hey, Thomas. Hey, Daniel. Listen, since today's Mid-Autumn Festival, we invited Dr. Jones over for dinner. You want to come join us? Now? Yeah. Dr. Jones just got here, and normally just locks himself in the lab and doesn't come out and participate in any festival stuff, but because Kylie worked her magic, we got him to come out, so you should come. Second. Let me talk to him. Hello, it's me. Come over. Cindy can't come. She's injured. It's just the four of us. I can. We're going to celebrate Mid-Autumn Festival and... If you decided to come and join us, I think you should have the Mid-Autumn dinner with us. Plus, we have a lot of things to talk to you about. Fine. Okay. See you later.向晚说的没错，如果你没有认识我，如果我们仅仅是普通朋友，你就不会卷入到是非里。我天生就喜欢做危险的事，
这一次的事情，我必须亲自求证，原谅我。哇，这马死没想到啊！来了，你重新的张立峰了。书会的汤也来啦！给我！哎呦呵，我给大家带了香蕉了。哇！快坐下。哎，大宝，来，坐下。来。哎，各位医生，谢谢你们拿我们当亲人，中秋节快乐！中秋快乐！这个，月到中秋分外明，啊，人逢佳节倍思亲。所以说，今天呢，祝各位战友、同志还有朋友啊，节日快乐！来，节日快乐！等一下，霍队，好像还缺一个人，李院长呢？哟，对呀，真是因为下午还看见他了。大哥，打电话。Sorry, the subscriber you dialed cannot be connected for the moment. Please redial later. 这可能这岛上这个电话的信号不太好，你这个可能没通过去，是吧？这样，咱们啊，边吃边喝，一会儿到。来，好，咱们不能浪费了老白珍藏的好酒，是吧？来啊！来，哎，等，李院长，你说他直接下楼就完了吗？发什么信息啊，是吧？看看啊，信息。啊，这个信息是这样的啊，霍队以及各位亲爱的同事，很抱歉，我不能和大家一起聚餐了，我准备辞职，辞去友好医院院长一职。很快会有新的院长来接替我的工作。今天还有别的事要忙，祝大家节日快乐。这怎么就走了？不会是因为我跟他顶嘴的缘故吧？啊，不会的，你放心，不是这个原因。这件事不是已经解释清楚了吗？文金水和阿旺都能理解，他绝对不会怪你的。没事，坐吧。要不然我去房间找一下李院长。哎，对呀。哦，不用，那我去找就行了。怪不得李院长上次和苏慧姐讲话就怪怪的，说什么你们要互相扶持啊、互相帮助之类的。原来他说那个时候就想好要走了，说走就走，他好狠心哦。行哦。可能家里有急事儿，啊，也许这李院长他有他的难言之隐。他连个包袱都没有，哪来的家呀？我觉得新路说的没错，他太狠心了。咱们还在这儿给他准备礼物呢，人家呢跑了。哎呀，小聪，我觉得霍队说的对，每个人都会有自己的难言之隐，大家今天能聚在一块儿，那就是缘分，而且还是在扎尔岛上千载难逢的机会。来，霍队，来带领大家，咱们一起喝一杯呗！来，霍队，来带领大家举个杯。霍队啊，我去看看周月吧。好，快去吧。喂，这个酒谢户以前就特别喜欢，今天喜中秋节，我很想他。这杯酒敬谢父。敬谢父。哎，怎么样？联系上他了吗？好。
也没找到，电话通了不接。哎，我说你们是不是吵架了？到底怎么回事？吵架就辞职啊？哎，重点是没有吵。最近这段时间我就觉得他怪怪的，也不知道是因为什么，就是跟我很疏远，然后出去忙事情也不跟我说了，也不跟大家打招呼，我就觉得他最近怪怪的。没事儿，说不定李天成有什么难言之隐，或者有什么苦衷呢？他有什么难言之隐，有什么苦衷啊？没有关系，说出来啊，大家一起面对嘛。如果我解决不了，这不是还有大家呢吗？而且你说他这个人也真是的，说辞职就辞职，说消失就消失。今天是8月15哎，中秋节。你说他这个人心是不是肉长的啊？他是不是石头刻的？是，不，对呀，今天是大过节的，是中秋，你对呀，就中秋节。我说的是你，你开心点嘛，这么难过干嘛呀？哎，我打给他，好吧？喂，天成。啊，你没事吧？我就说嘛，你没事就好。你问他现在人在哪儿呢？都挺好的。不说好了吗？而且我打电话为什么不接？微信发也不接。你问他什么时候回来，我问他，我要问清楚他这个事情。你问他。哎，没懂。你神经病啊，亮宇！哎呀，我就是想让你开心点嘛，这大过节的，你那么沮丧干嘛呀？好了，没事的，你不要拿来扫兴，进去吧。真没事啊？好吧。那这件事情你真的别太多想了，李天成肯定不会有事的，啊。反正我今天就在这等他，万一他回来了，我一定要问清楚。好，那我先进去了，别想太多啊。啊。睡了。神经病。And after that, you know, I stayed on bed for 2 months. Really 2 months, no shit. And during that time, I don't want to see the bed anymore. That's my story. So they just want me to tell the story so that they can laugh at me. Well, you deserve it. Well, from the sounds of it, now that you're here, it's good not just for Friendship Hospital, but for yourself as well. Exactly. With Daniel joining our team, we will achieve great success. Cheers. Cheers. Hey, so do you really earn a lot of money doing medicine?
We also have to invest a lot of money and time. Wow. Sure. So, you're going to the top of the pyramid? The one that will stand on top of the pyramid is the person that will make the vaccine. Vaccine? Should take longer, right? Yeah, of course. A vaccine takes at least 10 years to develop before it goes into market. 5 years of animal testing and not even mention the long period of human clinical trial. It's very difficult. 这是一个赔本生意。